接上粉末这里测试的，这个是粉末那个黑管用来清零的校准的。 这个是工作白板，用来校准的。这个是参考白板，参考白板是那个黑管校准之后、清零之后，这个校准之后再测得它的值，然后我们就写上去，以后。 使用当中，我们就用这个参考白板来校准。当这个参考白板不是很准的时候，我们再用这个工作白板来进行校准。还有这样一个工具，这是粉末滋养的。 用来做测试，或者放上去。我们测试之前先进行校准，用这一面。我们这个是蓝光白度计，你看照出来光是蓝色的。 好，松手，把它放回去，不要有漏光。现在我们给它清零，现在是0.4，我们给它清零。好，清零了，把它取下来。然后我们用到这个。 第一次使用我们就用这个工作白板，我给你看，它下面有个卡槽的，卡在里面。好，不要紧，没有漏光。我们这个工作白板。 这个参考白板，这个是82.9。 就在这个地方写上82.9，以后在使用过程当中，每次去做测试的时候，就用这一块来先进行校准，校准之后再做测试。如果这一个不准了，我们再用这个工作白板再来进行一次校准。白度计可以测。 纸张、纺织品、塑料、陶瓷粉，很多产品都可以测。我们先用这个纸张来测试一下。
的白度就是 84.9。 这是 PVC 一瓶的粉末，先放入玻璃片，放入这个铝圈，然后往里面加满，放入这个鸦片，干起来。用这个粉末看一下数字。